台中市北区区政大楼新建工程，在地方居民的期望之下，上午是由着台中市长黄伟哲主持动土典礼，希望工程在114年的时阵会当完工，提升办公的环境。台中市北区区政大楼新建工程上午及时举行动土仪式，并由台中市市长黄伟哲担任主点官，在各界贵宾陪点之下。共同祈求工程圆满进行，积极筹措经费，能够让北区区公所能够重建。那找到这块土地也是经过很努力的找，这个地方交通是很便捷，那也是在通衢大道里面。那将来这个营缮的经费总共高达2亿8千万哦，那可能再加上内部装修，可能要超过3亿。那所以说，这个算是一个蛮。这个大的一个花费对一个地方政府来讲，但是我们也希望说这个工程尽速完成，让公务员在一个好的环境下来办公，民众洽公也更加便利，这样子的服务的效能才能够提升。台南市政府民政局局长蒋玲煌表示，这处工程是2亿8,248万由中央来进步补助，以及台南市政府自筹款，对109年规划经费了后，历经6次的流标，工程预计在114年8月份完工，提供民众优质为民服务、洽公的环境，做伙努力打造美好幸福的台南市。地下是1层楼，地上是4层楼，包括户政跟区公所都容纳在里面了。也非常谢谢我们议员的支持，还有我们当地的里长，大家都非常的支持这件事情了。那总共工作天是700天，就是114年8月份会完成。所以我们希望说工程如果顺利的话，能提早完成，让市民朋友能享受一个非常舒适的那个办公的环境和洽公的地方。未来北区区政大楼的落成启用，将为北区居民提供更加便利和舒适的为民服务的空间，同时也为北区的发展注入着新的动力，成为广大市民提供优质的服务、市民洽公、集会活动等多元化的区政服务。记者陈嘉欣，北区采访报道。